喉咙卡卡，忍不住想要搜，拖久了会很难受。咳了嗽会不会是怪兽？沾杯几根枇杷叶和蜂蜜，珍贵重要，练成这笔，精准面子安全被枇杷膏，喉咙卡卡是满满的大笑，枇杷膏进嘴里润喉爽身，提升眼膜防御力，止咳化痰击退喉咙问题。多久会咳嗽？不想变怪兽 ，No。京都念慈庵川贝枇杷膏。